看看，这才是真正的大海嘛！哇！大家好，我是小月，现在才早上的4点钟啊。今天我们又起了一个大早，特别是女儿跟儿子，老早就醒了，要把我赶起来，把我吵醒，说赶紧要出发，要出去玩了。所以没办法，赶紧起来吧。然后话不多说，赶紧先去买个早饭吃，吃饱了才有力气赶路。你吃啥子啊？想吃个豆腐花，再加茶叶蛋。那行吧，你呢？我也想吃豆腐花，再要有香肠的话，再买3根香肠。好。现在是5个茶叶蛋，2个豆花。打工人容易吗？现在才早上的5点钟，就这么多人买早饭了。准备开饭，吃了赶紧出发了。这早上平时是睡不醒，出去玩了，一个起得比一个早。尝尝。我看你至少吃不完，啊，就吃个饼就好了。你先尝尝，一块吃的。再来个鸡蛋。这个真的。现在天也亮了，饭也吃好了，准备出发了。全程609公里，大概6小时23分钟，到了就已经中午12点了，正好赶上吃饭。开了3个小时了，现在到射阳了，过来简单的休息一下。一口气干了300公里，要不是没油的话，还有老婆他们要上厕所，我就直接干到日照了。平时跑长途一点都不堵啊，不像过年堵了个水泄不通，300公里要开个6、7个小时。女儿跑到一半肚子饿了，要来干点零食。不是肚子饿，是眼睛饿，知道吧？等以后孩子大了，我们就去买一辆这样子的房车。哦，也不是很难呀。对，这房车开起来出去玩，连旅馆都不用住，走到哪里停到哪里，这样的感觉还是挺爽的。好，再加个油，256，继续出发。终于快要到了，6个小时已经到日照了，累到不了，一点都不堵，就是有点饿了，先去干个饭。好，6个小时，先来搓一顿，补足体力再去玩，可以吧？吃完饭直接到海边。这现在太阳太大了，管它了，先过去看一看。路上的车好多呀，兄弟们，车停好了，先来看看大海。哇塞，真的是一望无际的。就是这天气有点热呀，因为现在才中午的1点钟，我们早上出发的嘛，先来溜达一圈再说。哇，好漂亮，这才是真正的大海。啊？我怎么打开？哇，这才是真正的大海嘛！哇，一望无际的大海。到哪呀？看不到边了。哪里啊？妈，这看起安逸嘛？安逸，也看不到边。安逸不？安逸。对吧？安逸，热他妈的！我们都是全副武装的，没有问题。这也不怎么干净啊，还有这个海草呢。看看。这边人好多，一望无际的大海。